我有没有边界？这城市有没有边界？我想要一天的时间，无所事事。城市的清晨是蓝色的，桌角的鸟笼，屋顶的插件，运河与界碑，山脉与河川，赤道与极点。世界上每一种边界，都在那种蓝色中苏醒过来。如果你站得更高一点，你会看到城市每一分每一秒都在朝外界迅速扩张。高楼、天台、电线、灯光，让它的边缘变得越来越远。你有没有思考过城市的边缘在哪里？我们夜以继日的生活的地方处于世界的哪个维度？宇宙的边界又在哪里？城市的中午是白色的，云是白色的，建筑是白色的，连粉色都近乎于白色。日光之下，每一个情绪都被这座城市所听见、看见。肥胖、欣喜、躁郁、得意、空虚、贪婪、执念、不切实际，他们在每一个角落歇脚，有时候转瞬即逝，有时候又有点顽固。哆啦 A 梦和楔形蚊子，交响乐和每一个吻，形形色色的东西在白色的城市背景中变得清晰。在这个空间里，每一个选择都让我们成为了自己。城市的夜晚是红色的，夕阳让天变红了，广告牌让路变红了，霓虹灯让空气变红了。城市的边缘在红色中变得暗，我的边界变得模糊了吗？我的声音能传递到多少？我的舞蹈能表达到多少？我的角色能塑造到多深？我的光芒能持续多久？没有定论。这世界上有好多没那么确定的事儿，就像衣服的毛边，纸飞机的轨迹，猫什么时候会不高兴？也许就像宇宙一样，我的边界就是没有边界。